花瓣颜色好，蛤蟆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吊。先倒上料酒腌制，反复拍打，保持肉质劲道，热油将腌好的皮没入锅，加入生抽、盐水、黄豆酱，大火熬煮，然后反复翻炒，保持受热均匀，之后盖上锅盖焖煮分钟，最后打开锅盖中火收汁，一道鲜美的红烧皮没就出炉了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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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挺别致啊！一会儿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挺别致啊。